歌手周深。2023年又是深深驻扎腾讯音乐榜的一年，恭喜周深在腾讯音乐榜年度榜单中取得佳绩，不仅蝉联了腾讯音乐榜年度歌手，有你榜年度歌手作品《铃芽之旅》《花开忘忧》，同时进入腾讯音乐有你榜年度十大歌曲，《铃芽之旅》更是获得腾讯音乐榜年度十大歌曲，收获热度与品质的双重肯定，《铃芽之旅》《花开忘忧》也都同时获得了腾讯音乐榜黄金单曲认证，请周深领取自己的年终奖章，并大声表扬自己吧！谢谢，谢谢腾讯音乐榜，也谢谢所有收听我的歌的歌迷，谢谢你们，也谢谢幕后所有为这些作品付出的老师们，谢谢大家。还有一个，谢谢，很用心耶，这张照片还刚好是我深深感谢你特别限定演唱会的海报照片，谢谢大家。恭喜周深在2023年 TME 腾讯音乐榜取得了非常好的成绩，也收获了很多最多最久的榜单新纪录，如何看待这个最字？我觉得这么多最应该我是最幸运的歌手吧，就自己可以有机会去在舞台上唱歌，然后有机会做自己的喜欢的事情，然后有机会可以遇到很多跟我就愿意跟我们相互一起彼此鼓舞一起激励继续向前的人，我觉得自己很幸运。然后要说压力的话肯定也会有，肯定会希望自己可以唱到更多好听的歌，但是不要把这个压力把自己压得没有办法往前行吧，可以在前行的过程当中变得越来越好。在综艺、游戏、剧集、电影、动漫各领域榜单中都有周深音乐作品的体现，还有想过挑战哪个领域的音乐联动呢？不会拒绝一切的挑战吧，但是什么领域我不知道，等待老师们的挖掘吧。新的计划能放出一点吗？请周深送给腾讯音乐榜一个独家消息吧。既然是咱们腾讯音乐榜，那剧透当然是自己的新专辑，要努力在腾讯音乐榜上见到我的新专辑的歌曲。请老师参照这个剧情立一个2024年的 flag， 2024年什么会有的，什么会有的，什么会有的，2024年我们健康会有的，幸福会有的，一夜暴富会有的吧。新专辑和巡演，新专辑和巡演。深深太可爱了，真的，非常厉害啊，六年时间在我们腾讯音乐榜上榜的次数有1000多次，但依然在默默的付出，默默的做着好音乐，值得点赞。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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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今年非常不一样，因为我每年都在透露要出专辑，但的确也一直都在做，但今年我会说一个非常不一样的话，就是我一定要在今年发出我的专辑。我的 flag 一般都会倒，但这个绝对不会倒，因为我一定要给自己一个 deadline。 因为我发现如果不给自己一个 deadline， 你会发现你永远可以做得更好。因为说实话，其实在很早，应该是一年半之前吧，或甚至是就很多时间，我的一张专辑的歌我都已经弄好了，我们已经想好了我们的主题，我们的十首，但真的就是你回去听，你会觉得会不会有遗憾，你会不会觉得哎还是不够，就总觉得好像哪里可以做得更好。所以其实中间有几首歌我们就会想的是可能后面以单曲的方式去发行，或者是以一个我们觉得更适合的一个方式去发行，然后我们又去再去重新搜罗歌曲，就这样的事情我们其实做了很多次。所以专辑一直都有在做，然后也希望自己能够一直的有更多的机会去陪伴大家吧，无论是用音乐，或者是用影视歌曲，或者是其他的一些单曲，或者是用节目的里面的一些形式，或者是其他地方的一些舞台去陪伴大家。然后也希望自己就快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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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努力努力，好好的做专辑，今年一定。好害怕呀，我的 flag 一般都会倒，但这个绝对不会倒。新专辑还在筹备当中，筹备到刚开始筹备的阶段，就还是在还在想干专辑概念，然后包括去找哪个想想哪个制作人去做工作计划，就在首先是在筹备自己第二张专辑，有现在在筹备自己的第二张专辑，对，我也在筹备自己的第二张专辑，包括后面就会去跟制作人开专辑的商讨会，在想怎么去展现另外一面给大家看。最近的工作计划就是在筹备自己的第二张专辑，有最近就是在准备自己的第二张专辑，然后也跟制作人开完会了。就我刚刚每个作业呢，准备自己的第二张专辑，然后自己在搜很多歌，然后也在跟制作人谈一声。因为现在目前在做一个概念化，各种就在商讨我们到底要以什么样的方向去进行，包括也收到了一些 demo 了，会慢慢一个个在听，所以我觉得这是我今年会比较重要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现在也在
正在筹备我们的第二张专辑，包括会去跟制作人见面，去聊聊整体的一个风格状况。我的二专就是现在还是在不停的收歌阶段，之前有收到一首歌，还挺满意的。好，那就等我们的二专辑吧。一直在进行。我觉得二专我应该还是会做实体专辑。自己一直有在考虑自己的第二张专辑。哎，我觉得到30%了吧，30-40%了。我的 flag 是今年把它发出来。好在我这个暂时还没有发出来的二专里面，有一首是比较怎么说呢，比较大气一点的一首歌。我的二专虽然没有弄好，但是里面有现在我们弄完了，应该算是弄完了5-6首吧，其他有几首又被打回去，又重新写词，感觉还是不太行。加二专什么时候发？哦，该发的时候那就发。那既然都这样了，我试出一句吧，好吧。哦，哇，好紧张啊！周深的二专，第一句要出来啊，第一句，不说再会。你只是听他过一句，再多的我们也没有了。那好，那就这样吧。好，那提到开心，那我们想要让粉丝深深的歌迷也能不能开心一下，就期待二专的进展。哇塞，我跟你说，现在二专正在。稳步的进行当中，没有以前的那种就是进度调到90%突然啊掉到了10%又重新开始，没有，现在在稳步进行当中，然后质量第一，我还是一直以这样的一个想法去做一张首先自己满意的专辑，也希望大家能够喜欢那张专辑。好，那我们就到时候也是期待深深的专辑。说二专已经在稳步进行当中了哈。对，非常稳步进行当中。对，然后时不时也会听到，就是大家催，深深，2023年快结束了，我只想告诉他们，我知道。那2023年年底应该没有机会听到了哈，应该是2024年的事儿了吧？不告诉你。稳步进行当中，稳步进行当中。好，稳步进行，我们就期待在2024年深深给我们带来更多好听的歌曲。好的，好的，更多的见面，好不好？啊，也谢谢你们的爱化成的风，让我继续飞起来。哇，就真的是眼前一亮，会开始觉得我这个年纪说这4个字不太合适的，他是一个统治者，你会后悔的。别，这个你放彩蛋告诉他们好不好？有点可怕，有点可怕。Hello， 腾讯新闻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本期漂流瓶的大来宾，歌手周深。看得出来很新鲜呢。答案之书，神奇的答案之书，你觉得周深唱歌怎么样啊？你会后悔的。觉得答案是真实的吗？我无语了。突发快撞，环境扎实，闭着眼睛还先许个愿。我都已经会后悔了，我还许什么愿呢？好，我立的 flag 能不能立住？专辑今天不可能，专辑今年一定发出来啊。换一个吧，就我发出来的专辑大家喜不喜欢，表示怀疑。我太难了。这个啊，这怎么跟我印象中的答案就是不一样啊。我以前遇到的答案之书都是说一切都会变好，怎么这本答案之书有点邪门啊，这是不是有问题啊？这个太可怕了，写什么叩问心灵，什么疏解压力，哪里有疏解啊，全是压力。我已经不敢认真地问他问题了，我想想啊，我能继续开心地在舞台上享受唱歌吗？答案之书，你做本书吧，你继续。周深以后还能不能给大家带来惊喜，先做重要的事儿哦。连答案之书都在催专辑了吧，应该。flag 就是今年内一定发。那、啊、你同不同意答案之书？好害怕，有点可怕。新专辑会放比较快乐的歌吗？我会啊。哦，很会问问题哦，不告诉你。是想要颠覆一下大家对你的印象，跟大家想象中应该不太一样，大家可以到时可以来品一品。
喜不喜欢，无论怎么样，咱们过来看看，走过路过来瞧一瞧。现在就开始吆喝起来了。对呀、啊，因为一个专辑对歌手来说真的很重要，很重。啊，怎么能这样？不好。哇，我里面很多东西都是我的睡醒的，就我有一天我就睡醒，我很困，我觉得哇有个好好听的旋律，我录完然后我去听那个录音声，我现在想我都在干什么，但里面真的还有一两条我觉得还不错的，我希望我努力吧，如果有我喜欢的我就把它做出来，对，但是得过我自己心里这个。今年的一定发，你同不同意答案之书？谨慎处理，我会好好做他的。我是说摸不了的吧？别摸木头，快找个木头给你摸，不是，这是用木头做的，拍他。所以他就是不靠谱，是吗？现在的重点是在做专辑，对，好好做好它、然后在后续的事情，我觉得都会跟上的。我中间已经推翻了有几乎是整张专辑的两三次，就你不停就说我可以做得更好，就感觉有一种再出最后一张专辑的感觉，就感觉给自己的压力有点过大了。哦，这张专辑更像是一个坦诚，我更立体的去表达出去。我真的是大家不太熟悉的周深，太了解的我，但这个不熟悉和不了解，他不仅仅是从音乐风格上，大家会想不到吧，心里也很打鼓很忐忑，因为我不知道这张出来大家会觉得哇真的是不一样的周深哎，还是说啊这个是谁，可能每一个舞台我自己都觉得是靠上一个舞台去努力的拼，努力的争取，所以现在我也觉得出道第九年了，让自己去成长了很多，让自己去放松了一些、所以我才会敢去推翻前面我做的那些想法，去做现在这样的一张专辑。是说的像这张专辑已经发。那今天可以再试出一些二专的信息吗？除了上次说会有一首大词的歌以外，还有什么？那既然都这样了，我试出一句吧，我。好了。好了，不会了，我再来一个。哎，我是去那一句啊，就一句可以吧？应该，他白了我眼，一句可以吗？是啊，啊，那你就认真的一句好了。歌词是什么？啊，我来了啊！哇，好紧张啊！周深的二专，第一句要准啊，第一句，不说再会。是不是得长一点吧，够了是吗？好耶，见面。自己在忙的当然是自己的音乐作品，然后希望自己可以在准备好的时候把它能够让大家见面，然后自己也很期待这个作品的见面专辑。但是我觉得就是还是要以所有能够达到自己喜欢的那个程度为第一，所有其他都先放在后面，我就把它做到自己最想要表达的内核和那个重要的意义放在第一位。就新专辑筹备到什么阶段了？筹备到刚开始筹备的阶段，就还在想专辑概念，然后包括去找哪一个想象哪个制作人去做的这个阶段，因为第一张专辑由高晓松老师当监制，隐约当制作人，然后钱磊老师写了很多首歌，相对来说很难接到第一张专辑的那股气儿，所以我会比较担心第二张专辑会是什么样子，所以筹备的时间可能会比较长一点点。对，那还会请高老师这个做监制吗？啊，应该请不起吧。啊，我希望吧，一个美好的愿望，对吧，高老师？强行逼迫。因为第一张专辑真的是高老师倾情为我所制作的，因为包括都他自己掏腰包帮我做的，我就特别特别感谢他。那之后还会向这个领域发展吗？会啊，就觉得自己写的歌相对来说会更轻一点，就按照他们的感觉就是自己写的歌就是笛子，因为我一直都把自己的歌当自己的孩子，然后自己写的歌就更像笛子，是亲生的，当然其他的歌也是孩子啊，就自己写的歌会更好的传达感情吧。不过我会继续尝试，不过我写歌真的要灵感，这首歌是4年前突然一个灵感，看完下面有人上这个动漫写下来的，直到4年后再发，然后这其中的4年没有写过另外一首歌，再也没有写过另外一首歌，所以就灵感很缺乏，写歌仍需努力，对，路还很长。那新专辑有没有就是那种很甜的
新专辑还在筹备当中。有吧？对，有，你们要有就有，对，好像很有可能近期可能会推出首比较甜的歌，那还能期待一下。对，虽然还没有录，但是已经有 demo 了，对，可能会录。对，他们说有没有可能会挑战快歌或者是 rap？ 不可能，真的是一个毫无突破的歌手。哎，可是我在深圳已经很突破哎，对，比如像 memory 好了，他们就说哇，完全是一个不认识的周深在唱歌。其实我唱歌一直都用自己的真声啦，只是说我很少用到低音域，但这首歌里面我就用到很多的低音域、中低音域，对，就会很不一样，一直这样自己夸自己。下一步工作计划就在，首先是在筹备自己第二张专辑，然后马上要开始自己的第二次巡演，然后第一场是1月20号在北京。有，现在在筹备自己的第二张专辑，然后还有之前录的一些歌，然后也要陆陆续续，希望他们赶紧发出来。对。不行，然后也在准备自己接下来继续要小小的巡回演唱会一下，然后希望大家到时候能够稍微的多多支持喽。大家的节目啊，我都觉得表现非常的出色，谢谢。那今年应该会在新的音乐作品上，相信是不会落下的，对不对？对，我也在筹备自己的第二张专辑，包括后面就会去跟制作人开专辑的那个商讨会，在想怎么去展现另外一面给大家看吧。没错，其实啊，周深他发第一张专辑的时候，当时我也在现场，对，会了解到当时其实是在尝试开始用自己的声音演唱自己的作品。嗯，那相信到了第二张的时候呢，应该会有更多的属于自己想要表达的讯息。对，更多声音的玩法吧。对，好的，比刚才那样玩的还精彩，对不对？我觉得我还是要好好唱歌，好好唱歌。好，我觉得这一切到最后带来好的作品、好的音乐，一切都成立。好，对，好，再次感谢周深。好。谢谢老师，好，谢谢大家，谢谢林深，谢谢，拜拜。在采访时，周深也透露，最近正在筹备新专辑，希望给粉丝带来更多作品。最近的工作计划就是在筹备自己的第二张专辑，然后也在准备去录制另外一个新的一个音乐类的综艺节目，然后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关注一下。然后还有之前录的一些歌曲，慢慢的也在发布，大家可以小小的跟 follow 一下，关注一下。除了退这首歌之后，然后还有没有什么音乐计划，然后可以和大家讨论的？有，最近就是在准备自己的第二张专辑，然后也跟制作人开完会了。其实他也很苦恼，到底我怎么去给我做这张专辑，因为听过我歌的人都知道我的声音是一个什么样的性质，或者是给别人的感觉是什么样。我也不知道我这个制作人老师会帮我继续延续这样的一个特长呢，还是说给大家带来一个不一样的周深。对，我觉得这个制作人那就靠你了。所以风格有确定？风格没有确定，但是一定会有不同的风格的歌曲。对，那大约什么时候和大家见面呢？我们尽量在今年内给大家见面的。好，期待你的新作品。谢谢。之后的工作安排给我们说一下。之后工作安排就是因为准备自己的第二张专辑，然后陆陆续续在搜很多歌，然后也在跟制作人谈相关方面，可能音乐风格或者是音乐类型吧，反正就尽量多多尝试，能让大家看到一个不一样的我，而不是每天就是看你飞去，我也可以看你离我而去，没有了。所以后面那算说唱吗？不是，那个就是另外一种风格，打个引号。期许的话就是希望赶紧能够把我的第二张专辑做出来，因为现在目前在做一个概念化，各种就在商讨我们到底要以什么样的方向去进行，包括也收到了一些 demo 了，会慢慢一个个在听，所以我觉得这是我今年会比较重要的一件事情。对，然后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事情，就会还会继续办自己的一个小小的巡演，然后希望大家能够多多关注，每次宣传自己演唱会都会很不好意思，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选大龙哥，大家记得来买票。就是有，因为我们现在也在正在筹备我们的第二张专辑，包括会去跟制作人见面，去聊聊整体的一个风格状况，所以我们会尽量在今年就出一张也是新的很多很多好听的歌的专辑，而且我们尽量也在这张专辑里面给大家看到一个不一样的周深吧。6月22号在深圳，然后7月13号在杭州，还会有两场声空间，然后我们会在里面让大家听到一些以前我没有唱过的歌吧。对，尽量给大家一些惊喜，对。而且还会有一个另外一个主题的演唱会，大家可以多多关注我一下。周深其实聊的，我觉得其实歌迷最在意两件事情了，一个是你的二专，
一个是你的巡演，二巡，对，所以也是够二的。我的二专就是现在还是在不停的收歌阶段了。之前有收到一首歌，还挺满意的。因为我觉得你说目前只收到一首挺满意的歌，因为实在是太少了。因为现在更多的，我觉得大家大方向是唱作人吧，很多人自己写的也好，唱的也好。可是你不是也开始自己作曲啊？我的那个唱作可能会。争取以后收录在儿童 歌曲大选里面。因为我就是我还真的不太会写歌，我在尽力尝试，我也会继续尝试。所以就是我想要有一个比较诚意比较满满的二专出现，所以我就希望大家能够给我一点时间多去准备它。了解。所以你的脑海当中，如果让你去描述一下你对二专的期待的话，你会希望它跟一专有什么不太一样的地方吗？我觉得一专就是充分的发现了我的特点和我的长项。那我觉得我的二专的话会跟我的二巡比较像一点吧。因为我的二巡它叫做 C929 星球。我觉得每个人都特别像是一个孤独的星球，每个人星球上有自己的季节，有你属于你自己的阴天晴天或下雨下雪。然后我觉得我的二专里面也是这样的，里面会有我不同的声线。之前模模糊糊知道周深可能是唱一些飘渺的中国风的歌曲，但是你会发现在我的演唱会或在我的二专里面也有那种嗨到爆的我，就是很精分的感觉吧。所以希望他的那个面向会更多元一些。在里面那收割应该是真的挺难的一件事情，尤其是在因为这几年，我刚为什么说所谓摇钱树啊，那是一个结果，但实际上就是说大家都特别希望可以跟周深合作。不管是游戏啊，或者是就是影视方面的动漫，就是会觉得说包括很多的歌手，对，就你去看，谢谢，你去看那个列表就知道我在说什么。所以就是在经历了这么多的就是作品之后，你在做自己的专辑的时候，会不会就格外想要就有一种格外的心情吧，应该会有吧，肯定会有。因为我觉得在唱这些可能大家叫它 OST 这样作品的时候，你会觉得你是为别人的故事在唱歌。你会觉得你在歌里面的角色是里面的主人翁，可能是男主人翁，也可能是女主人翁，也可能是一个客观的角度。但是如果专辑的话就是周深，所以我觉得在选歌挑歌的时候要跟自己的心境更相关一点，这是为什么选歌那么困难的，就一定要能表达你自己的东西，你要更代表自己的音乐审美。对，这点朱安老师说的特别对，就是音乐审美吧。因为我觉得一个专辑对歌手来说太重要了，它就是你的名片，它就告诉你我平时对音乐的感觉是什么样子的。是第一个粉丝问题是，二专会不会尝试并交这类比较突破风格的歌呢？并交什么风类的风格的风类风风格的歌曲？其实我也不太知道，我以为你会知道。那就等着我们的二专见吧。哦，并交是不是忽然天亮忽然天黑，就是很柔弱的那种，不知道。好，下一个明天计划就是怎么说呢，还是继续录自己的歌嘛。然后之前录了很多歌之后，希望能够尽快跟大家见面，然后也一直在筹备自己的第二张专辑，希望能够尽快的收到更多自己喜欢的歌，然后能够让自己的第二张专辑赶快给大家见面，然后希望大家能够多多关注我的动态吧。音乐总决赛歌手结束之后，你自己在音乐上要不要也出专辑啊，或者是有新的作品？专辑肯定要的呀，但是就是因为收歌其实挺难的。收歌挺难的。对，就没有刀吗？没有。好冷啊，收到自己喜欢的歌。你好冷啊，真的。所以歌你希望一直在进行当中。那你可以呼吁一下啊，如果有写歌的朋友可以投稿，你想收到什么样的歌？我不知道哎。啊。就是我也想，就是我还在想的是有出一张什么样的专辑，能够让大家又觉得哎又好听又好玩。我觉得这个那你就太难了。对，特别难。你要是弄一个那粉丝，那嘴子。众口难调了，你有把握你就把握，对了，你自己喜欢就行了，你去寻找你的知音就行了，不要去，挺难，对，千万不要在意去别人说你什么什么什么。刚才我就一个观众说，好运来的风格考虑吗？好听当然可以了，我觉得。对，当然好听就行。蓝老师，您把我架在这儿，以后我要是没有出一首好运来的歌呢，那个风格的歌呢？二专会不会有实体专或者签售这样？我觉得二专我应该还是会做实体专的，因为我觉得虽然现在已经很少人会去听 CD， 但是我觉得能够拿到一个实体的话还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个事情。那如果是有实体的话，那肯定就会有签售吧，应该算是。我争取，好不好？好吧。
就是一直在创作当中，一直还没有让自己满意。就是我觉得写歌，你要说它容易，它也很容易。你写完一首歌，但你要写一首自己觉得可以发出来的歌，其实非常难的，各方面都非常难，无论是词或者是编曲上。所以我觉得还在，就一直在创作中。对，但是希望能够尽快有一首自己觉得也满意的歌放出来。只是并不是说我要走唱作人这个路线，而是很多时候会因为身边有很多写歌写得非常好的朋友，然后就会很羡慕他们，就能够把即时即刻的一些感情或者是自己遇到的一些故事能够把它写成一首歌，我觉得是一个很幸福的一个经历。所以在尝试能不能够也会学会自己用音乐去表达自己当下感受到的那些情绪。对，我觉得是尝试吧。展示过呀，我已经被掏空了，被各大节目掏空了。模仿，最近模仿的是手机震动。空空如也的我，就自己一直有在考虑自己的第二张专辑，包括我觉得第二张专辑，哎呀，我也不能够立那么大 flag， 大家会期待足。总之就是第二张专辑会大家会想不到的一些风格吧，应该说是会更多的去尝试一些之前的音乐的空白区，就是总之就是大家想不到的周深会唱的一张专辑。下载南充都市宝 APP 独家精彩视频任你看。